什么 topic 的影片，然后很多人都讲说，我在 BU 的一天呢，或是 get reading with me， 或者是说，我的保养 routine 之类的。所以呢，我今天就决定来拍在 BU 的一天。可是说真的，在大学每天都不一样，每天的生活的 routine 也都不一样。所以我今天挑了礼拜五。 虽然可能很多 BU 的里面都没有拍到，就是我也没去图书馆，也不会去健身房，但是呢，以后会多常常多拍给大家看。我现在要来洗脸，这超恐怖的。其实我保养的步骤也没有很复杂，就超简单，我就是会洗脸，然后擦化妆水。 擦保湿，然后再按，然后我都是用 For Real 的这个洗脸机，我这个洗脸机洗了以后就回不去了，然后我还用 First Piece 的这个洗面乳。 这个洗脸机呢，一面是细胶刷头给你洗脸的，然后一面是比较是那个波纹的，让你按摩。然后因为它有 APP 可以连接这个机器，你设定好以后，你就按两下就可以开始洗脸。然后因为它有这个科技，它就可以比较温和的带出去角质啊，清洁你毛孔里面。 因为我觉得清洁真的超重要的，像我最近都戴口罩去健身房、去健身房运动啊，就会有汗渍或什么残留在皮肤上。而且我洗脸可能这里就没洗那么干净，但是这个机器它都可以洗到很细节的地方。 不知道为什么，我都还没按摩，但用洗脸机洗完就有种比较紧致、紧实的感觉，你懂吗？而且这个你只要冲一冲就可以把它清洁好了。它还只要6个月，差不多6个月充电一次就好了，所以超方便携带。对，所以我早上起床就刷牙，然后我就会用 For Real Luna 3 来洗脸，然后洗完脸就是擦化妆水。擦完以后就用这个小黄瓶，这个是保湿加，就是对抗紫外线跟淡斑的。最后就是用 For Real Luna 3 来按摩，因为前面有擦保养品嘛，然后就是用它波纹地方按摩后，我觉得会比较帮助保养品吸收。 然后让脸按摩一下，比较不会那么松弛的感觉。而且它这个 APP 还有4种内建的按摩模式。这就是我简单的保养 routine。
dreams, baby. What can I do when a million things are running through? Million things I can undo. I just sleepwalk, I just sleep talk. That's all I got. What can I say when a million things I can't erase? Million people I can't save. I just sleepwalk, I just sleep talk. Don't wanna wake up.我现在出来我的宿舍，然后我要去一家店叫巴手，就是卖日式料理的，拿我的午餐。在学校里拿相机好尴尬。 我在这里找一个位置吃我的午餐。我找到一个好 spot。 这我第一次吃这一个卷，是有生鲑鱼跟鲔鱼，但它好大哦，不可能留着下午吃。 有人看到我在拍影片，要走过来了。百万 YouTuber， 哇！你要自我介绍。 Hello， 我叫郑爱宇。你叫郑爱宇？你们可以叫我 Alex。我是 Karina 的新朋友。我应该第一次入境，然后可以。我们现在要去上英文课。介绍，这是他剩下的。 寿司姐，你看他今天的妆很漂亮哦，看出来了，应该看得出来，很好大。我们要迟到了，走吧，赶紧走。哦哦哦，小心。哦。这。哎。面上面上，里面这里可以走错。 Can you see the things I do? Can you tell me what you see? Oh my god! Oh my god! Oh my god! 我们现在要去上，好黑哦。Econ的 discussion， 对。然后这里的天气真的超怪的，你知道吗？就是善变的女人，就是善变的女人，一下下雨，一下没有。没车，没车，过。我现在赶紧找他。这是地铁，我想到昨天那个。 Can you see the things I do? Can you tell me what you see and then deny my words? 我们其实是第一次来这个地方，因为之前是用Zoom，然后Discuss。
a lot of people left the labor force completely, so they weren't either come time. When you add those two things up, they call it. 我们现在下课，要去今天的第三堂课。很多人都要搭 BU bus， 就是免费，但是另外一边，因为我们学校比较大一点。这堂 lecture 很大，就是很多人上的课。你要坐哪？我现在在等 econ， 我在等上课。然后我的 econ 是比较大班的，然后我的 philosophy 跟 calculus 也是，但是 macro 是最大班。然后我们下礼拜五就要 midterm， 我们今天吃什么？吃的是加油！我们每天都要填，我们没有症状，填了以后才会有这 green badge， 才可以进宿舍或餐厅。他在品尝我的卷。寿司欸，昨天他们半夜去买拿这个饼干，然后就原本12块，他给我们了14块，然后只要付5元，超扯的。我们刚刚上课回来，然后吃了一点东西休息一下，因为我们今天都在 East Campus 上课，然后都没有离我们宿舍很远，所以我就回来读书。但如果有很多的时间，我们可能就会去图书馆，或我有时候会去West Campus 的咖啡厅。我现在要来写 Philosophy AC 的 outline， 加油！今天的 Boston 真的很阴暗耶。现在是 Friday night， 我们要去吃牛角庆祝中秋节，虽然已经过了，而且我们要破产， We're broke。Yes， 拜拜。Hello， 你看那天空，大家有看到这夕阳吗？各位，今天是礼拜五，你知道我们要做什么吗？不知道，你这样头很大哦。你要干嘛？牛角 ，Hello， 他们两个今天特地打扮，为了要进影片哦。一个礼拜化一次妆，对，真的假的？那你要秀全妆啊？我妆就化的。要不要请客？要请客。他把那个镜头，你们来吃。想要去吃牛角，走10分钟。一个在消毒，一个在热水，打比赛。我们10个被分开了，让你消毒。我去带你们见一下他们。你们吃什么？是的，各种肉都来了。好旺，我们都一直大厨，当然了。
吃货不是打架。我们现在我是 Tosa。Hello，Hello， 这不是。Can go to wherever we like. There's so much out there to see. 写完了没？写完了。你要跟我告白吗？我在跟你告白。我们在玩一个游戏，就是看图，然后写三个形容词，然后看有没有跟对的人打字。我去玩 Tosa 的，他们就来这里啊！不敢，我想你先，我先来叫我吧。他们刚刚都走了，然后我就要来卸妆洗脸。I'll drive if you put on the music, or Simon is fine. 他说我发现一个超好用的东西 ，Kiss Me 睫毛膏的 remover。还有个这个纹路，然后照着那个停几秒钟，然后就把这样放着，然后要往旁边擦过去，然后跟早上一样。I'll give you ukulele lessons Monday mornings. I'll give you ukulele lessons Monday mornings if you. I'll give you ukulele lessons Monday mornings and. I'll give you ukulele lessons Monday. 我已经洗完澡，戴了牙套，所以我现在长得跟我讲话非常的乖。然后我要继续用我的 essay， 以后我会拍更多你们之前 comment 说想要我拍的影片，然后还有更多在 Boston 或 BU 的生活。晚安。